句话都有意义，不是每一场梦都有结局。就像今天的我如此快乐，终于为人民而深深的哭泣。不是每次祈祷都能解脱，不是每次放逐都能救赎。就像明天的我注定孤独，走上那条去无方向的道路。如果有一天我会离去，请让花在风里。如果你还记得我的名字，请说再见不故意。不是每段回忆都能远去，不是每张脸吧都能忘记。就像这时的我满怀悲伤，唱着这段无人喝彩的旋律。